10月28号下午，新疆召开第四场喀什疫情防控新闻发布会。新疆喀什地区疾病预防控制中心副主任王希江称，截至27号17时，已完成喀什地区全员核酸检测，除已报告的舒服县183人呈阳性外，其余均为阴性。目前已经可以基本排除疫情蔓延扩散的可能性。24日报告首例无症状感染者后，我们立即启动全民核酸检测，经过三天不分昼夜的连续奋战，到27日17时完成喀什地区全员核酸检测，除已报告的舒服县183人呈阳性外，其余均为阴性。目前已可以基本排除疫情蔓延扩散的可能性。据悉，27号零时至24时，喀什地区舒服县新增新冠肺炎确诊病例22例，全部为之前无症状感染者转确诊。截至10月27号24时，喀什地区现有确诊病例22例，无症状感染者161例，均为舒服县报告。王希江称，舒服县疫情无症状感染者在没有出现症状前就通过核酸检测主动筛查出来，这对控制疫情非常有利，同时对患者的后期治疗和康复也非常关键。后面几天可能还会陆续有无症状感染者转为确诊病例，对此喀什地区已启动医疗救治预案。我们将与国家和自治区流调专家密切配合，积极利用新技术新手段，继续开展流行病学调查和溯源调查，进一步加大对现有确诊病例无症状感染者的流行病学调查力度，多措并举，层层排查，追根溯源，尽快把传染来源传播路径搞清楚。疫情发生后，国家卫健委第一时间派出国内一流经验丰富的专家到新疆帮助开展医疗救治工作。目前定点医院的医疗设备和治疗药品防护物资准备充足，可以满足这次舒服县疫情医疗救治工作需要。自治区也调配了呼吸重症感染院感和中西医结合等专业的优秀专家，与国家专家组组成联合专家组，在定点医院建立专家会诊救治机制。住院期间，专家组每天对所有患者病情进行研判和会诊，及时解决患者治疗问题，全力防止轻型、普通型向重症和危重症转化。顾银苏说，今年以来，立足于常态化疫情防控，新疆全面加强新冠肺炎定点医院建设，增加病区，增设床位，增配医疗救治设备，确保可以随时高效率开展医疗救治工作。